HVAC， 我咧第一年考咧就係錯咗呢條啦。第一次考 heating 係熱 ，ventilation 咧就係嗰個咩抽氣 ，AC 咧其實係 air conditioning 冷嘅，所以咧熱中間同冷。係啦 ，heat 就全個叫 HVAC， 我咧就搞錯咗呢個，以為係講個電嗰啲。